各位观众，大家好，今天是2020年5月31日，星期日，大家周末愉快，欢迎您收看今天的《冷眼看世界》的 Voice 节目。在过去这几天呢，尽管各大媒体的这个头版头条都是美国白人警察杀死这个黑人的这件事情，以及之后的这个非常令人担忧的席卷全美各地的这个暴力的游行示威，但是在这些所有的负面新闻之中呢，过去几个小时我们终于迎来了一个比较正面的新闻，就是几个小时之前呢， NASA 和这个SpaceX 这个航空公司合作，是一起把这个宇航员从美国的国土发射到了这个太空。这个呢也是过去10年第一次能把这个宇航员从美国国土发向太空。值得一提的是呢，这个也是历史上第一次一个商业公司有能力把这个宇航员送入太空。我们知道过去人类历史只有3个国家可以把这个载人飞船送到太空之中，分别呢是前苏联，还有现在俄罗斯，美国，第三个呢就是我们中国。而这一次呢，是美国在10年之后重返太空，但是与之前不同的是，这个并不是依靠这个国家力量，不是说政府推动，而是完全是一个私营的公司。而这个私营的公司呢 ，SpaceX， 我想大家也是这个有所了解，是如雷贯耳啊。它是这个著名的这个企业家Elon Musk 他旗下的这个公司。我们知道这个 Elon Musk 他是有2家非常这个历史性的公司，一个呢就是特斯拉这个电动汽车的公司，另外一个呢就是 SpaceX， 就是这个宇航飞船的公司。这个呢是可以说是这个人类探索历史最大的一步。而这个伊隆马斯克这位在南非出生的现在的这个在美国生活的这个人呢，也是非常非常的这个受人尊敬，因为我们知道过去几年这个美国的空心化非常严重，很多的这个实业呢都已经流失到了这个其他的国家，特别是中国。现在美国经济支撑的呢，很多都是这种金融啊这种比较虚的行业，但是呢，美国这个产业的空心化，现在呢有一个例外，就是因为这个伊隆马斯克他在过去十几年中，在美国这个经济中，可以说是唯一唯二的有这种飞跃性的这个实业的这种创新的，就是他的这个特斯拉公司，还有这个现在的 SpaceX 公司。我们知道呢，特斯拉它是上市公司，现在股票呢也是飞涨，而这个 SpaceX 它现在还是一个这个私营公司，甚至都没有上市。这个呢就是 Elon Musk， 我们可以看到他是出生在南非，今年是只有48岁，是70后。他的这个国籍呢一直都是这个南非国籍，从他出生之后也是这个加拿大国籍，而他入籍美国仅仅是在2002年这个之后。这个也是可以说是非常非常出色的一个人呢。如果我们看现在这个特斯拉的股价，就可以看出来之前呢特斯拉都是一直在300多美元徘徊，曾经一度跌到100多美元这个区域，在去年仅仅是整整一年之前吧，2019年5月31日，整整一年前今天是跌到了185美元。但是自从去年那个12月开始，年底呢就开始飞涨，从300多美元一下子是上涨到了超过900美元，然后之后呢有一个大幅下跌，因为这个新冠疫情。而现在过去这1-2个月呢又是大幅蹿升到了800多美元。所以很多人猜测，在这一次伊隆马斯克旗下的这个 SpaceX 公司把人类是第一次通过这个商用的企业来发到太空之后，
周一开盘的时候呢，特斯拉股价会上升到多少？有些人呢猜测有可能会史上首次超过1000美元，所以特斯拉的股价到底会往上走多少，我们还会拭目以待。然后呢，这次发射升空呢，可以说是受到了这个诸多重要人物的关注，包括美国总统特朗普和副总统彭斯，全都是赶到这个来自佛罗里达的肯尼基航天公司的现场，来为这个两个宇航员还有这个 SpaceX NASA 是加油鼓气。同时呢，他们也想见证这个人类探索太空的历史性时刻。我们可以看到呢，这一次所载的这个两个宇航员的一个叫做Robert Bacon 49岁，还有一个是 Douglas Hurley 53岁，他们呢会在这个 SpaceX 的这个宇航飞船中叫做 Crew Dragon， 应该翻译成这个龙团队，待19分钟，19小时，然后呢19个小时之后是在太空中跟这个International Space Station， 就是国际空间站对接，预计呢是在美国东部时间31号的早晨10:29对接，所以还需要等待19小时。值得一提的是呢，美国自从这个航天宇航这个计划在2011年截止之后呢，过去10年已经没有这个任何宇航员在美国国土是乘坐美国的航空飞机进入太空，而过去10年之中呢，一直都是他们需要人肉飞到俄罗斯，然后搭载俄罗斯的这个Soyuz 这个 spacecraft 的航空飞机飞入太空。这个呢就是苏联在1960几年的时候造的一个这个载人的这个航天飞机，所以因为这个现在只有俄罗斯能够在过去10年中把这个宇航员送入太空，所以这个票位呢也是价值不菲。它呢会花费这个美国航天中心 NASA 每一张票呢是86 million， 也就是说8600万美元，可以说确确实实是非常贵。值得一提的是，这个 SpaceX 公司尽管是一个私营公司呢，尽管它现在已经有能力把这个载人的这个宇航员升入太空，但是这个公司呢已经在伊朗马斯克的带领下，在这个载人航空飞船领域呢工作了15年。接下来呢，我们可以看到一些图片，就是在佛罗里达这个地方呢，在肯尼迪航空中心的对面，很多人呢挤在这个桥上，可以说是人山人海，他们呢一起想目睹这个历史性的时刻。有一些非常这个好的照片在 CNN 上，我们可以看这个桥上确确实实是人山人海啊。这个在现在有疫情的这种情况下，尽管呢佛罗里达已经是重新开启了这个经济，但是我们从这个照片之中可以看到，这几百上千的人里面的戴口罩人寥寥可数，可以说在这儿能够看到一个戴口罩人，其他的呢这儿有一个，其他呢这儿还有一个，其他的就是非常非常少，可能10个里面有一个吧，但是人跟人的距离都是非常近的，因为这些老百姓也管不上这么多了，反正现在就想一睹这个风姿，想见证历史。而我们看到呢，在这个SpaceX 成功发射之后呢，美国总统特朗普也忍不住过来蹭一下热度。发射之后呢，他也是这个给人群进行了一个演讲。这个呢就是这个 SpaceX 载人航空公司发起的这个一个瞬间。这个呢就是伊朗马斯克这个非常非常受人尊敬的这个企业家呢，他是在发射升空之后是受到人们的欢呼，他呢也是非常兴奋，高举双臂。这个呢就是美国总统特朗普、副总统彭斯，还有这个美国的这个第二夫人，这个彭斯的老婆，也是在现场。很多海滩的人呢，也是在观看宇航中心的人，发射的瞬间，还有这个
Hurley 这个宇航员呢，也在走之前跟他妻子和孩子告别。美国总统、副总统，可以说这个确确实实是一个非常历史性的时刻，也算是过去这个美国全都是坏消息这一周内的一个比较少有好消息，所以在此呢，我们还是向这个伊隆·马斯克还有他手下的这个SpaceX 公司致敬。好的，今天就给大家说到这里，非常感谢您收看，如果喜欢的话，欢迎您支持订阅我的频道，我们下个视频再见。